第二段了哈，接下来就是第二段了，从这个地方开始接，这个地方开始接啊，5、6，5、6、7的时候过来 LV 哈，5、6、7、8的时候 dive 的时候往下抛物线大一点啊，我昨天录的那个教程好像这个地方就很小，因为很慌，线8的大一点好吗？5、6、7、8， 1不动，2的时候直接往下，2啊，3不动，打4的时候中 up down 啊，再来一次，7、8、1、2、3打4啊，5、6的时候直接抛过来，5、6、7，然后头是这样啊，头是抬头埋头的啊。准备3打4、5、6、7、8的时候收右脚过来，好，然后接着的话呢，就是拍2下，然后胯的话是1个胯2个胯，第一个胯是绕，第二个胯可能绕不赢，你就顶个胯就好了。1、2，好吗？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。好，3、4的时候呢，甩过来，抱住，3，好，1、2，应该是打，抱住。3、4的时候我们要出脚了，3、4，同手同脚啊，脚也有脚跟儿，这样垫着，手的话手心朝上，3、4，然后5、6的时候收脚，5、6。也是要垫着脚尖啊，虽然说了，但是3、4、5、6，两个往后的肩，5、6 ，OK。7的时候摸左边，右手摸左边的胯，然后左手摸右边的胯，都有头的啊，摸，然后打开的时候出手，打开的时候出右手，咚咚，看，最后第8拍的时候踩。到这个地方，就他们要牵手了那个地方，好吗？好，再来一次啊！从这个地方我们数遍拍子，好吗？这儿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打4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1、2、3打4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打4 ，OK， 然后接下来继续往下哈，往下，然后有转圈圈那个地方，第1拍不管，第2拍甩手，2甩手哈，1、2走右脚，3、4的时候边转圈边这样摸头往左边转，3、4慢慢转都好，5、6。然后因为第7拍才有动作，你的手画下来，转完圈之后是放在这个左胸上面这个地方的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然后7、8的时候呢，放在眼睛这个地方，7、8嘛，埋头抬头，7、8，接下来就有动作喽，出我们的右脚，然后头往左边啊，然后你的这个胳膊肘是这样去扯，感觉有人有人突然把你扯过去，你还没有反应过来那种感觉。7、8、1，好，到这边2的时候收回来，然后头同时回正，2放在这儿。好，3、4的时候呢，掐脖子，3、4的时候起立，4到这儿。好，这4个动作是连在一起的，1、2、3、4，要练手，好吗？再来一次啊，1、2、3、4、7、8、1、2、3、4，然后5、6的时候往上抛手，5、6、7、8，这个都很简单了，5、6、7、8。OK， 那我们从好这一部分的，我们从头数遍拍子了啊，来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打4，5、6、7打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
8 ，OK。走路走过去的那个地方，好，我们一样的是先走右脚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这样走过去的哈。然后手的话是1、2、3、4，好吗？5、6、7、8， 1、2甩，4、5、6、7、8。然后2、2、3、4的时候，同样往这边走，2、2、3、4，好吗？然后5、6、7、8的时候，要走回位置，5、6、7、8。记得它其实这个动作都是右脚先，只是说方向不一样，对吧？1、2、3、4。然后走这边是1、2、3、4，都是记得是右脚先。然后上半身的动作其实都是一样的，1、2、3、4这样的，好吗？来，数拍子来一次啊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，退脚，5、6。走回去，1又是盖住，好，这个地方的就是不走路了，1、2、3、4，其实应该是2哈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吗？好，然后我们的脚盖住之后，先顶胯，然后顶胯回换脚，顶胯回 ，OK， 顶胯回 and 顶胯回，有一个小小的半圆。小小的半圆，好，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到这儿。然后6的时候，耶，有个这个啊，耶，就是它 C 位的自己的动作，耶画过来，然后又是重复啊，重复，的 and 从它从拉过来。上，好，又是接后面重复的了 ，OK。下地之前有一段。啊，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副歌的地方，我们来讲一下了啊，就是也是 sometime go love that 那个地方，张元英在中间的那个地方要开始了啊，5、6、7、8， 1不动，2的时候1是没有音乐，就是1是没有任何音乐的，2砰，突然有个爆炸的声音，好吗？7、8、1、2打开。3、4的时候，你的脚左脚往后架住，手要往后翻，同时转身，3、4要转过来。5、6的时候退我们的左脚，退左脚，同时呢，你的右脚要垫起来。然后手的话是这样搭着的，右手要出去一点，左手要收回来一点。6 5、6、7打8打，是这样的，好吗？7打8打，好，好吗？然后接下来又是重复的，走一遍吧。7打8打，完了之后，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打，挥手，完了之后我们要接这个动作啊，下地之前的 C 位的动作，挥手完了之后。2、3、4、5、6，好，5、6之后打开，
3，然后他不甩头，翻手带过来，好吗？ tung and ta， 翻手过来的。好，再来一次，直接从他的开始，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打6，摸下来，7、8，然后捂着嘴准备下地了，1、2、3下地，好嘛，就是这一部分了啊，这个还是做完吧，1、2、3下地就是 dance break 了。好，我们把从头到刚刚下地之前的数一下拍子 ，OK， 好，从这儿啊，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打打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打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